今天早上我们5:30整合了特战部队，还有台北市消防局跟中华搜救总队的人员，总共有122员，在针对 F-16 疑似撞击的地点，在5分山步道2.9公里处，我们在这边发现疑似撞击的地点。在这个步道，它南北两面都是陡峭的山壁，所以在整个搜救上有它的危险性。因此，现在特战跟我们的搜救人员都是采绳索下降的方式在做一个整个撞击地点跟失事现场的一个搜寻。今天的兵力122员，我们区分3个小队，主要的重点我们摆在撞击的地点，区分2个小队来执行搜救的任务。另外一个小队在疑似散布面有发现残骸的位置，来做一个整个以飞机残骸的一个搜救。那目前我们所搜寻到的，有包括疑似飞行员的内衣裤、抗击衣，以及部分的血块。那目前，经过空军专业的鉴识小组来研判，飞行员应该是英勇的殉职。撞击的地点在步道北面，大概离步道5到10公尺的地方。那这个撞击点从步道上来看是非常的一个明显的一个撞击的地点。那至于整个散布面目前就我们在现场所框出来的区域概率约200公尺左右。我们希望在今天能做一个搜救告一个段落。